孔雀开屏，挑战用1500元组装一台折叠屏手机，牛逼！用时2天半，终于是凑齐了这台 Find N 折叠机霸的配件。在海鲜市场淘到的带框大屏650块，轻微透涂小屏180块，原装拆机后盖80，拆机电池一对68，女大学生自用主板300。3个副板74，卡槽、马达、扬声器等小配件一共花费55，拆机摄像头一共40，一共花费1447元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装机吧。Later， 我们先装左边，再装右边。OK， 花点时间啊。那么我们这台 Find N 就组装好了，我们来把它开机。还想看我组装什么手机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